家好，欢迎来到奇谈论。众所周知，历史文化上下5000年，正所谓其之精彩，乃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你们又知道哪些离奇故事呢？那么，让我们来收听今天的有声奇谈。白水河有一个叫陈旺的男子，平日里就在河边打鱼渡船，以此来维持生计。白水河下游处有一条白水江，因处于漕运要道支流，过往的船只商贾非常的多，久而久之，这里也发展成为了一处漕运重镇，便取名为白水镇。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，陈旺便是这白水镇码头上的一名船夫，常年在江边摸爬滚打。陈旺不仅水性好，就连渡船的技术也是首屈一指，哪怕是风浪天气，他也能把船安然无恙渡过江去，在白水镇也是小有名气的。陈旺从小无父无母，是村里的老陈头从江面上捡来的，所以陈旺这水性那是从小练就，自然比一般人要好。自从老陈头离世之后，陈旺便独自在江边打鱼渡船。正所谓一人吃饱全家不饿，他也没有太大的压力。只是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来家里说媒的人逐渐多了起来。这些人大多看陈旺无父无母还能赚钱，谁把女儿嫁给他也算是白捡一个上门女婿。这天，陈旺扛着已经修补过的渔网，准备去河边放笼子。渡船虽然能挣点钱，但陈旺也不全依靠这个营生，闲暇时他也会去放点笼子捕鱼，改善一下生活。他刚刚出门，便被一妇人拦住了去路。陈旺见状，不由得问道：“王婶，你有事？”来人是陈旺村里人，叫王氏，是这方圆10里有名的嘴碎婆子，大家都不是很待见她。陈旺出于礼貌，并没有立即离开，而是打了一个招呼。王氏走到跟前，上上下下打量了一下陈旺，啧啧称奇道：“陈旺，你就给婶子一个实话，秀儿那丫头你有没有看上？我也不知秀儿哪里瞧上了你，嚷嚷着非你不嫁。”陈旺闻言苦笑，他心中早已有预感，没想到王氏真的是来说这个的。他摇摇头道：“王婶，你也知道秀儿与明辉哥是有过婚约的，现在明辉哥还没有回来，我岂能横刀夺爱？”王氏说的秀儿是他的侄女，叫沈秀。沈秀从小父母早逝，跟着王氏这个伯母长大，两人情同母女。如今沈秀也到了出阁的年纪，王氏也是着急不已，四处给沈秀寻找婆家。陈旺也不知道怎么的就被沈秀给盯上了，王氏3番5次来打听陈旺的口风，这次更是直接坦白了。可陈旺心中也很纳闷，沈秀已经与别人有过婚约，这一点他心里清楚，可为什么他就铁了心要嫁给自己呢？王氏撇撇嘴道：“你说赵明辉，不说现在秀儿父母已经离世多年，那赵明辉离开白水镇有多少年了？现在指不定已经死在哪里了呢？难不成让我们家秀儿一直守着这个婚约当寡妇不成？那婚约已经不算数了，你这犟驴非得盯着这件事，还是你嫌弃我们家秀儿？”陈旺还是摇头道：“王婶，这件事我们改天再商量吧，我还有事情先走了。”陈旺知道不能在这件事上纠缠，便扛起渔网逃之夭夭了。这并不是他嫌弃沈秀，沈秀容貌也并不丑陋，而是他觉得朋友妻不可欺，这样的事情他还是做不出来。赵明辉与他从小玩到大，感情很深。虽然这几年赵明辉不知所踪，但要他娶了一个与自己好兄弟有婚约的女子，从心理上来说还是有些过不去。哪怕自己还未曾娶妻，他也做不出这样的事情来。王氏冷眼看着离开的陈旺，眼中露出了一丝淡淡的冷意。路上，陈旺心中有些疑惑，他的好兄弟赵明辉已经离开白水镇快2年了，一直没什么消息传回来，现在也不知道是死是活。当初赵明辉离开白水镇时说要去外面闯闯，等有了路子再回来带他出去经商，可他这一去便没有再回来。陈旺也不知道赵明辉去了哪里，摇摇头，陈旺把这念头给甩了出去，来到河边把网子都给下到水里。等忙完这一切后，他又换了一个地方，准备把昨天的网子都给收上来。他刚刚来到放置渔网的地方，就见有一人漂浮在渔网旁，被勾住了衣服。陈旺见此脸色一变，
急忙跳入河中，把人给救了上来。费了好大的劲，陈旺这才把人给拖上岸。可刚到岸上，陈旺就有些犯难了，下河救人太过着急，没注意。此时他才发现，这落水之人竟然是一个女子。这女子容貌清秀，估计是被水给呛住了，此时变得有些苍白，双目紧闭，嘴唇发白，要不是胸口还有些起伏跌宕，他都以为这女子已经死了。救人要紧，陈旺也顾不得许多了，先是扶住女子的后背，然后猛烈拍了几下，紧接着勒住她的腹部抖了抖，先把腹腔里面的积水给逼出来。哇的一声，女子吐出来腹中的河水，总算醒了过来。陈旺急忙问道：姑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他询问了几句，发现对方眼神迷离，根本就没办法回应他。他的身体很是虚弱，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。陈旺想了想，还是把他给背回了家里。这要是不救，他很难活过今晚。回到家里后，陈旺小心地把女子放到床上，可接下来他又犯难了。女子身上穿的衣服都被打湿了，他一来没有女子穿的衣物，二来这男女授受不亲，他也不好给对方更换。可如果不换，指不定得受一些风寒，到时就麻烦了。想到这里，陈旺便离开自家院子，来到离他家不远的一户人家。他敲了敲院子木门，高声呼喊道：李家婶子在家吗？我是陈旺。不多时，院子里传来一阵脚步声，边走边说道：来了来了。木门打开，一个妇人探出头来，见陈旺站在门口，不由得问道：陈家小哥，你可有事？陈旺躬身行礼，然后道：婶子，我刚才在河边救了一个女子，她浑身衣服都已经湿透了，我想让你帮帮忙，看看能不能借她一件衣服，再帮她换换。妇人姓周，嫁过来李家已经很多年了，几乎是看着陈旺长大的，所以陈旺也称呼她为婶子。周氏闻言一愣，旋即道：你快去烧一些热水，这受了凉水可不好，我这就去取一套衣服，马上就来。陈旺闻言急拜谢后，急忙回家烧热水了。没多久，周氏就来了，让陈旺先准备热水，他则进屋帮忙处理这件难事。陈旺在屋外等了好久，周氏这才开门出来，见陈旺在门口走来走去，便笑道：你别担心了，那姑娘已经醒来了，你弄点吃的给她端去。家里还有事情，这件事你与李正说一声，我就先回去了。陈旺谢道：多谢婶子了，我晚些时候去与李正说说。村里来了一个陌生人，按照规矩他得与李正说说，要不然这不明不白的坏了人家姑娘的名声。周氏离开后，陈旺熬了一些白粥，又做了2条咸鱼，便端着饭菜去屋里了。那女子正躺在床上，见陈旺进来，便挣扎着起身。陈旺见状，急忙给她递了一个枕头靠着，开口说道：姑娘还有寒气在身，现在能不多动就不多动，安生休息即可。那女子感激道：多谢公子救命之恩，大恩大德没齿难忘。陈旺摆摆手道：这顺手的事情，姑娘不必挂怀，这热粥刚刚好，你先吃一点。陈旺剩了一碗白粥，又在上面盖了1条咸鱼，便把碗端到女子面前。女子感激接过碗，待女子吃了些后，陈旺这才问道：姑娘，你怎么掉进了河里？你家在哪里？等你恢复些后，我送你回去。女子叹了一口气，缓缓说出了自己的来历。原来她姓白名依依，是南阳府人士，跟随家里人一起去洛阳府做生意，没想到路过青云山的时候，不小心遇到了山贼，父母为了保护她，皆死在山贼的刀下。她拼命逃跑过程中，不小心跌入山崖，幸好她福大命大，落入了河中。原本白依依以为能逃得一线生机，却没想到被激流卷入河底，呛水后她什么也不知道了。直到陈旺把她从水里捞上来，醒来后发现一个妇人正在给她换衣服，询问之下才得知是陈旺救了自己。陈旺听后也是微微一叹，这姑娘也是一个苦命人呐，遇到这样的事，如今家人也都没了。稍微一想，陈旺也有些触景生情，他同样是被人从河里捞上来的，只不过他不知道自己的父母是谁，如今死了没有都不知道。相比之下，白依依还是稍微幸运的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陈旺见到白依依落水后，才会毫不犹豫就下水救人，
这与他的经历有关系。假设当初陈老头不救他，他现在估计也活不到现在。于是陈旺便嘱咐道：白姑娘，既然你暂时无处可去，就先在这里住下，等你有了其他打算再另行安排。白依依热泪盈眶，感激道：多谢公子。陈旺笑道：快吃吧，待会粥凉了，我可不是什么公子，如果你不嫌弃，便叫我陈大哥吧。公子少爷那是大户人家的称谓，他一个渡船的穷苦百姓，这样的称谓着实不适应。说罢，陈旺便起身离开房间，去院子里劈柴了。白依依望着离开的陈旺，眼底深处闪过一丝眉落，发出一声淡淡的叹息。稍晚一些的时候，陈旺去李正家把白依依的事情说了。李正听后也是苦恼。李正对陈旺说：那姑娘就先暂时住你哪里吧，这件事我会通报给衙门，看看衙门怎么说。这种事情很多情况都会不了了之，这白水镇每年都会来不少的灾民，定居下来的会做一个记录，居无定所的也没有去人去关心，让他安排一个来历不明的人，多一张嘴不说还很麻烦。陈旺无奈，既然李正都这样说了，他也只能照办。陈旺住的院子只有一个主屋，以前老陈头在的时候，两人挤在一个屋里，自从老陈头去世后，这屋子便给他留了下来。如今家里多了一个女子，陈旺只能把主让给白依依先住着，他自己把旁边的柴房收拾后就住下了。白依依见此，顿时有些过意不去，他有些愧疚地说道：陈大哥，这怎么能行？还是我住柴房吧，怎么能让你住这里呢？陈旺拍拍自己胸口道：白姑娘，你现在伤寒未愈，还是住里屋较好，我身体好没事。白依依见闻言感动不已，她也没想到一个救自己的陌生人竟然会对自己这么好，见无法劝动陈旺，也只能作罢。第二天，陈旺早早离开了家，家里虽然多了一人，但这对他没什么太多的影响，该去捕鱼渡船还是得去，毕竟这可是赚钱的营生。晚上，陈旺回到家后，把捕回来的鱼都倒进水缸里，他抄起水瓢正准备做饭，却发现灶台是热的，显然有人刚刚用过不久。疑惑之下，他揭开锅盖，发现里面都是做好的饭菜，不多不少，正好3碟小菜，旁边的还蒸了一笼粗面馍馍。就在这时，白依依走进厨房，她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：陈大哥，我在缸里发现了一些粗面，想着就蒸了一些馍馍，菜已经做好了，就等你回来了。陈旺有些发愣，这么多年了，这还是头一次回家有热汤热饭。他摆摆手说道：没事，白姑娘如果饿了，随时可以使用这些东西，不用问我。说话间，白依依走了过来，把小菜从锅里端了出来，离开厨房时不忘扭头对陈旺说道：陈大哥，你过来吃饭吧，要不待会就凉了。陈旺呆呆地跟在后面，进屋落座后，白依依顺便还给陈旺递了一个馍馍。陈大哥，你看看我的手艺怎么样？陈旺有些尴尬地接过馍馍，咬了一口后道：味道不错。白依依见状扑哧一笑，说道：陈大哥，这馍馍能有什么味？我说的是这小菜。陈旺尴尬挠挠头，自从老陈头离世后，他基本上就是烤鱼加白粥，还没有吃过炒菜呢，心中不由得有些暖意弥漫。试吃一口后，他也顿时眼睛瞪圆，赞叹道：白姑娘，你这手艺还真不错，都能够赶得上城里那些酒楼了。白依依闻言小脸通红，她仿佛想到了什么，便没有再说话，只是低着头扒拉手里的馍馍。一顿饭在两人颇为尴尬的气氛中结束，陈旺吃完便赶紧找借口离开了。第二天一早，陈旺刚刚准备出门，迎面就碰到了王氏。还没靠近，王氏就道：哎呦，我说你小子这2天不见人呢，我听说家里来了一个姑娘，你这是真的不准备娶我侄女了？陈旺解释道：王婶，你说的这是哪里话？那姑娘落难了，在我这里短住几天，还有关于绣的事情你不必再说了，我是不会同意的。王婶，河边我的笼子还没有收呢，我得赶快去收，绣的事情以后再说吧。陈旺也不准备与王氏纠缠，直接就逃走了，留下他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应对，天天念叨耳根子都烦了。王氏也没进屋，看了一眼院子里的白依依，冷笑一声便离开了，
似乎他就是过来瞧一眼。晚上，陈旺回来后，白依依问道：“陈大哥，我留在这里会不会给你添麻烦了？”陈旺摆摆手道：“没事，你不必理会他，你没来之前他一直都这样。”白依依点点头，没再说话。就这样，白依依在陈旺家里住了下来，一晃便是半个月过去。这天，陈旺家院子里，周氏正教着白依依捕渔网。自从知道白依依的事情后，周氏对她也是很怜惜。白依依把捕好的渔网递给周氏，说道：“周婶子，你看看我弄得对不对？”之后是拿起渔网一看，赞赏道：“不错，我才教了你几遍，你现在都已经捕得很好了，这双巧手真好，要是谁家小伙子娶了你，那该多有福气。”白依依闻言羞红了脸，开口道：“婶子，依依现在落难之人一个，谁会看得上呢？我只想着以后能找一份营生的事情做就行了。”周氏闻言看了看白依依，想了想后开口道：“依依姑娘，不是婶子说你看这不就是有一个现成的吗？陈旺这孩子命苦，他也是被老陈头从河里捡回来的，我看你们两人也是挺有缘分的，不如你们就在一起吧。”白依依闻言更羞涩了，她道：“婶子，陈大哥怎么可能会看得上我？现在能得陈大哥庇护讨一口吃的，我已经很感恩了，哪里还敢奢望其他？”周氏说道：“你这么想就不对了，只要你开口答应，这件事就包在婶子身上了。我看你与陈旺真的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要不然怎么会如此巧合？”白依依没再说话，脸已经红得如同熟透的苹果，当真惹人怜爱。周氏是过来人，哪里不知道白依依的心思，当即说道：“你不说话，我就当你同意了呀。这件事我……”周氏还没有说完，陈旺就扛着渔网回来了。白依依见状，羞涩地跑进了屋里。陈旺看得莫名其妙，朝周氏问道：“婶子，白姑娘她怎么了？”周氏急忙把陈旺拉到一边，说道：“阿旺，你小子有福了，刚才我给依依说了，她现在无名无分，你把娶了给她一个名分如何？”陈旺闻言一愣，笑道：“婶子，你就别说笑了，依依姑娘怎么可能看得上我？”白依依容貌娇美，说她不动心那是假的，可陈旺有自知之明，他对此也没那么渴望。周氏把脸一板，说道：“婶子什么时候跟你说笑了？你不娶依依，难道娶秀儿？你如果娶了秀儿，赵明辉回来怎么办？”陈旺闻言沉默下来，他如果一直不娶妻，王氏就会一直不依不饶地来说，这让他很是烦恼。可如果娶白依依，他一时间也没什么自信，于是便问道：“婶子，依依姑娘当真同意这件事？”周氏笑道：“你小子别得了便宜还卖乖，你只要点头答应，其他的事情婶子来办。”陈旺也没想到还有这样的好事落到自己头上，当即同意这件事。周氏也很是高兴，离开陈旺家后，立即去请人定了良辰吉日，准备迎娶白依依。陈旺在村里没什么亲戚，周氏把事情料理好了之后，也就简单的办了几桌宴席，这件事也就算妥了。洞房夜，陈旺揭开了白依依的头盖，看着那绝美的容颜，感叹道：“依依姑娘你放心，我这辈子都不会负你的。”白依依羞红着脸说道：“夫君，你我既然已经结为夫妻，我相信你的为人，如果夫君你没有救我，我现在已经葬身于腹了。此等恩情，依依用一辈子来报答也不为过。夫君，现在天色也不早了，我们歇息吧。”正所谓春宵一刻值千金，陈旺吹灭了蜡烛，解开了窗帘，两人相拥而眠。有了家室，陈旺身上便有了责任，每天都很卖力地干活。现在的他已经不是一个人，他想给白依依更好的生活。这样的日子过了小半个月，期间陈旺过得很是惬意，这种家的感觉他已经有很多年没有感受到了。自从老陈头离世后，他就一个人孤零零地过日子，如今家里多了一个女主人，也多了一份生气。这天，陈旺早早收了渔船，提着从镇上买来的上好猪肉，打算给白依依补补身子。刚走到半路，陈旺就看见一个瘦弱的婆子蹲坐在地上，她的脚边还有一个破碗。陈旺看了看手里的猪肉，心中叹了一口气，把猪肉递给老婆子，说道：“老婆婆，这一块猪肉你拿去吃吧。”那老婆子顿时跪谢道：“小伙子，你太好了，你好人有好报。”陈旺摇摇头，便起身离开了。
谁知道他赶走，那老婆子就朝他喊道：“小伙子，你回家后要注意，你妻子不是人。”陈旺闻言有些恼怒，他赶想训斥那婆子，可扭头一看，那婆子竟然不见了。陈旺没有理会这件事，还以为是什么幻觉。回到家，刚进院子，陈旺就发现有些不太对劲。往常这个时候，屋里的油灯已经亮起，白依依已经在门口等他了。可是今天屋内竟然静悄悄的，油灯也没点燃。正纳闷间，陈旺走进屋内，把油灯点燃后呼喊道：“娘子，天都黑了，你怎么不点灯？”呼喊了几声没见回应，这让陈旺有些起疑起来。陈旺转身走进卧室，发现床上的帘子并没有揭开，他还以为是白衣不舒服，走到床前说道：“娘子，你是不是觉得身体不舒服？”陈旺一边说一边揭开帘子，可当他看到床上的东西时，脸色顿时被吓得煞白。床上并没有白衣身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条金黄色的大鲤鱼。这一瞬间，陈旺猛然想起了那老婆子说的话，他说：“你妻子不是人？难道白衣真是大鲤鱼变的？”就在这时，屋内油灯忽然被一股风给吹灭了，角落里忽然出现了一个人影，传出来了一个沙哑的声音：“小旺，你快把你妻子送走，她不是人，她就是一条大鲤鱼，她是鲤鱼精，会一门锁阳秘术，她这是要吸你的阳气呀！”陈旺一听，这声音竟然是老陈头的，他朝角落喊道：“爷爷，是你吗？”可忽然间，陈旺又觉得不对，老陈头已经去世，怎么可能会回来提醒他？再说了，这声音细听之下难免有些区别。联想到这一路上的事情，陈旺忽然觉得有些怒火中烧。那有什么鲤鱼精？这很显然有人在弄他。强忍着恐惧，陈旺抬起旁边的桌子就往角落里砸去。啊！别扔了！一声痛哭传来，从角落里跑出来一人。这人穿着一件黑衣，脸上还戴着面具。陈旺冲过去把面具一撕，意外道：“是你！”来人不是别人，竟然是王氏。陈旺怒道：“说白衣衣去哪里了？还有，你为什么要扮演我爷爷吓唬我？”王氏被陈旺扭住了手臂，顿时哭喊道：“我说，我手快断了。”在王氏的述说下，陈旺得知了真相。原来这还与陈旺的身份有关系。3个月前，沈秀收到了赵明辉寄回来的信件，信里说他在洛阳府遇见了一人，这人一看见他身上的玉佩后，就把他请到了献王府。通过对方赵明辉得知，这玉佩竟然是献王府张大人的。早年间赵大人遗落了一个孩子，这玉佩就在孩子身上，见赵明辉佩戴着玉佩，张大人还以为赵明辉就是他遗失多年的儿子。可赵明辉知道，这玉佩是他离开白水镇之前陈旺给他的。当时赵明辉身上也没多少盘缠，陈旺想着自己身上的玉佩多少应该能值点钱，于是便把这玉佩给赵明辉作为路费。于是赵明辉便坦然道：“张大人，这玉佩并不是我的，而是我一个好兄弟的。”对方得知这件事后，也没为难赵明辉，而是把玉佩收下后，又留下他居住了一段时间。赵明辉表示，张大人现在很忙，估计要过一段时间才能回去寻找陈旺认亲。写这封信，一来是交代自己的处境，二来让沈秀给陈旺报喜，说他的亲生父亲有了消息。可沈秀看见这信中的内容后，便动了歪心思。他把与赵明辉的婚约忘得一干二净，只想着趁陈旺父亲还没有来认亲之前，先下嫁给陈旺。如果陈旺真的是张大人的儿子，他以后就飞黄腾达了。哪怕就算不是，陈旺也比赵明辉强一点，怎么想也不亏。于是王氏就3番5次游说陈旺，谁知道陈旺油盐不进，根本就没有娶沈秀的打算。后来陈旺娶了白依依，沈秀更加着急了，便想出来这么一个法子，先是找了一个乞丐婆扰乱陈旺的心境，之后便把白衣绑走，在屋内床上放了一条大鲤鱼，扮演老陈头的声音吓唬陈旺。沈秀原本以为陈旺会信以为真，他没想到这样的操作却露出了马脚。陈旺听后脸色很是难看，沈秀竟然是这么一会贪慕虚荣、不知廉耻的女人。先是教训了王氏一顿，把白衣救出来后，陈旺直接把沈秀与王氏的诡计给公之于众。
这让两人很是难堪，直接躲在家里不敢出来。陈旺是在王氏家地窖发现白依依的，一见白依依，陈旺就愧疚地道：“娘子，这次是我害了你，那沈秀真的太不是人了。”白依依扑在陈旺怀里，委屈地哭了起来。她原本以为再也见不到陈旺了呢。3天后，赵明辉陪同一个容貌威严的男子来到了白水镇。当他们来到陈旺院子时，却发现已经人去楼空。赵明辉从村民哪里得知沈秀的事情后，而是勃然大怒，直接与沈秀解除了婚约。张大人看了看院子四周，脸上很是落寞，叹道：“赵兄弟，你以后见到陈旺时给他说是我对不起他，现在看来他是不愿意见我，如果他愿意去洛阳，我随时等着他。”赵明辉点点头道：“张大人，你放心吧，我遇到他一定会转达的。”远方一处山头上，陈旺看着远处的小院，眼中神情复杂。白依依道：“夫君，你为什么不去相认呢？”陈旺叹道：“娘子，我们现在的生活就很好，我不想打破现在的日子，如果我去了，估计往后都会改变。”旋即，陈旺有些自嘲道：“娘子，这荣华富贵就在眼前，我就这样放弃了，你会不会觉得有些可惜？”白依依看着陈旺说道：“只要有你在，这些我都不在意的。”陈旺点点头道：“你放心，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。”陈旺拉着白依依的手离开了山头。夕阳西下，照耀在两人身上，好似一对神仙眷侣。陈旺没有去认亲，他选择了自己的路，平平凡凡地与白依依过了一辈子，恩爱100年，直到95才无疾而终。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内容，敬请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订阅加分享，谢谢您的观看，下期视频更精彩。